今日集臣，喜结良缘。三美同曲，真是羡煞旁人呢。这鸡飞狗跳的，成千怎么还有赶场的？本王不光要朝三暮四，我还要雨露均沾。穆言琪，你挺会玩啊。不耻羞耻。王爷若想过了羞耻这一关，把洞房补上。我就知道莫斌他不安好心。还有这招。穆言琪，海底针。还好他没往那边想。这不是三娘的手。他知道我和于三娘是同一个人吗？咱们这位程王妃竟然和那妙音坊的仙云姑娘有些相像。你有见过他们三个同时出现吗？哇，被小混蛋看出破绽。我怀疑我曲靖府的一妻二妾是同一个人。你用这三重身份嫁给我到底什么目的？是因为老娘喜欢你，满意了吧？喜欢我？这人呐，有好几张面孔啊，你不能用眼去看，你要用心去看才行。莫斌、仙女、于三娘，还有眼前的这人。这盘棋我下了3000年，都是假的吗？我对不起他。若想变回常人，你必须找到一颗赤炎之心与之交换。你嫁给我到底什么目的？七星伤之不死，一颗金满毒。莫非我一定为您寻回解毒灵药。你知道上一个负了我的人是何下场？他要我的心，你也要我的心，你还敢爱我？莫冰，家心一旦进了水，便会永远沉没在水。我之前是想要你的心，但我后来爱上了。这3000年的寻找，就是为了遇见他。你想过剜心之痛吗？再让你受到任何伤害。